有真侪课程拢推设着浸水式的教学，亲像幼稚园的部分。国教署呢，对105学年度开始推动台基浸水式教学，实行8年中间到今已经有350间的幼稚园参与计划，成长30多倍。对这幼稚园表示讲，上界困难的就是老师因为改变教学语言，却唔知要安怎和囡仔互动，所以要请专家来协助这些老师。我要吃花枝，我要吃柳丁。幼稚園甲台基加入逐工的活動內底，互囡仔自然吸收。國教署自105學年度開始，佇咧幼稚園推動台基沉浸式教學，對初10間幼稚園到113學年度已經有350間，成長30多倍。有幼稚園表示，上界困難的是老師因為改變教學語言，煞唔知要安怎甲囡仔互動。唔好嘛，透過國教署的計劃幫助，請專家來協助教學。有當時啊會袂記的，唔知要安怎講，但是阮會請教老師，然後迄個環境就是有圖，吼有迄個羅馬拼音佇內底，然後老師就做伙上課的時陣會使做伙教囡仔。經費甲因補助，問題就是伊還佫未管事，未管事袂要緊，就是咱即馬政府這個每一間幼稚園攏有專家入去輔助，來互伊諮詢。幼稚園表示，真濟家長因為囡仔開喙學講台語，促進親子互動反應真好。國教署表示，無共幼稚園會拄到的問題都無共，所以嘛有另外委託輔導團請專家學者來開師培課程工作坊，也有提供教材資源來協助。我們會通過團隊去幫我們去了解個園的實際執行狀況。那如果說有一些狀況的部分，我們後續應該還是會去做那個在那個控管的力度上會就可能會再增加一些這樣。國教署表示，拍算114學年度會投入7400多萬的經費，來繼續推動幼稚園台灣台基沉浸式教學。嘛，希望今年度加入計劃的幼稚園會當增加到400間，希望讓愈濟囡仔自細漢就接觸台基的環境。記者盧尚如、鄭俊堯、新北報道。